接下来我们来看以巴这一场战争已经变成混战了，很多国家呢在指责以色列为什么还不停止停火行动呢？那以色列现在也很呛哦，纳坦雅胡呢24小时之内对加萨进行了250次的空袭，你知道吗？这个空袭炸的不是只有哈马斯人民也很惨，而且他直接说我们正向哈马斯倾泻地狱之火，以方已经消灭了数千名的恐怖分子，但这地狱之火实在是太可怕了，而且包含了哈马斯不是有挟持了220名人质吗？好，据说呢有50名人质也在以色列的所谓的地狱之火之下不幸的丧命。我们来看一下报道。哈马斯分子7号开车猛撞以色列一处社区大门，以军紧随在后，马上救出民众。目前仍有200多名人质在哈马斯手上。不过，早前获释的人质透露，部分被掳走的人还活着，让家属暂时放下心中的大石头。There is a communication channel that can be used between Israel and somewhere around the world and Hamas。 这位家属的爸爸不止还活着，而且状况不错，给了他们一线希望。而加萨空袭不断，哈马斯就说有50名人质因为以色列的空袭丧生，想回家也无望。以色列26号出动坦克摸黑入侵北加萨，任务完成之后就撤离返国。专家认为，以色列夜间小规模短暂入侵，除了测试哈马斯的战备和战斗能力，还能激励以军士气，一边安抚国内舆论。另外，在完成北部的任务后，以军会瞄准加萨中部，也就是哈马斯的最大弱点。也有外媒爆料，以色列会在美军三角洲部队的监督下对哈马斯地道投放神经毒气，歼灭哈马斯的卡萨姆旅。而白宫之前就出包，意外发布总统拜登握手三角洲部队的照片，内容写下感谢前线对哈马斯恐怖分子袭击的回应，但照片在1小时内火速删除，让外界不禁猜想这是欲盖弥彰。此时以色列北部的黎巴嫩边境也动荡，让黎巴嫩南部烧起野火。虽然以色列表示不想扩大战事，但南北都出兵，战线恐怕持续外溢。记者综合报道。好，刚刚在看袋子的时候，跟将军在讨论了，将军就说他觉得以巴是这个战略的错误，对以色列的战略错误嘛？因为以色列的话，应该先救人再开战。你不能先开战再救人，你看人质他自己也炸死，因为你他不会说你这炸弹呢、炮弹呢、这个人质我不爆炸，你投下来的话，人质也在那边呢、要炸一起死，他人质在里面嘛，那220个人质在那边呢、对，我说先救人再作战，是他错了，他先作战再人质，那人质220，这220就有220个家庭呢、欸，对、那以色列这些老百姓他会怎么讲？他的亲人在里面，他小孩在里面，或者是他的爸爸妈妈在里面，他会怎么想？你再把自己的人炸死了，所以以色列他这个战略完全错误，先谈判，你这220个交出来，你要什么条件嘛？对不对？然后再作战嘛。就是他这个，他不分青红皂白这样打，那这个220个活不了，因为这哈马斯也死了，220个人质也死了。但是问题是下去要做地道的这些攻防，里面有战防，有改装的战防雷，有地雷，有机关，有暗器，这个又是一个困难。他刚不是有神经，说有传闻说什么要用神经，那这个生化哇，这很可怕、那生化这个生化哇，这也违反联合国的规定了吧？对，你如果生化的话，那将来的时候会不会有巴勒斯坦极端的组织人在那个以色列的平民住宅区也放生化？是，因为你生化，他就会生化哦。对，因为你用生化了嘛，那别人也用生化了，那生化的话，以色列会吃亏。因为以色列社会大众那么多，他生化是穷人的原子弹呢、那你现在用穷人原子弹，那刚好正中下怀，你用生化了，对不对？你开先例，你没有话说了，别人开始用了、那你怎么办？所以现在就他到百货公司、到商场、到以色列的学校、以色列的医院、以色列的寺庙、以色列的教堂，也就释放生化，那怎么办？所以我认为会一发不可收拾、所以我认为以色列要释放神经毒剂，用生化武器对哈马斯这个组织。我认为要非常的谨慎，你不要再战略错误，万一他也这样子，他也相应来办理的话，对，那怎么办？而且哈马斯他不是说他没有，他可以从其他管道拿到，这次不是向北韩，这次不是向伊朗拿到这些相关的武器装备。所以呢，现在啊，就最怕的就是什么大混战，尤其是其实啊，你说美国到底有没有搅进这一局里面呢？就像刚才南海那一局，吴谦分析，他说美国就是自己搅进来啦，而且美国国防部呢，你知道美国要动手，他总是找得到他怎么讲呢？正义的理由，但是呢，正义的那一方不是美国说了算了。我们先来看一下啊，美国国防部说呢，驻伊拉克还有叙利亚的美军跟盟军啊，一直遭到这个伊朗撑腰的民兵团突袭至少16次，所以拜登就下令了空袭叙利亚2个设施。
The Pentagon says two F-16 fighter jets use precision-guided munitions to target these facilities, an ammo storage facility and a weapons storage facility. 所以是不是很明显了，将军？其实美国一直老早就想对伊朗动手，现在只是对伊朗支持的啊这个民团这边下手。好，虽然说是在叙利亚这边，好，但是美国啊，其实早就已经看伊朗很不高兴。所以其实最近有很多的媒体的导向，你会发现哦，比如说像以色列就说，哎，他们找到了哈马斯攻击的武器啊，哎，里面就有来自北韩的，有来自伊朗的军火。然后呢，刚刚我说到的五角大厦也宣布嘛，美军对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还有其代理人在叙利亚相关目标进行两次空袭啊。对，因为叙利亚它的内战呢已经十二年半了，它现在四分五裂，政府军所能够控制的领土有效控制只有63%，那怎么办？那其他地方是27%，都在各个的它这个我们讲的反抗军，有没有每个支持的？有以色列支持的，有土耳其支持的，有库德族支持的。那么多，所以他现在挑两个吃，刚好就挑这个叙利亚。那叙利亚后面大老板是谁？后面大老板就是伊朗。那美国按照道理，美国不太敢对伊朗动手。对，那是对叙利亚，但是叙利亚讲到他现在因为内战没有办法。前一阵子叙利亚总统阿塞德不是到中国大陆访问，还参加了杭州亚运开幕典礼那个，对，都去了。那但是他没有办法，他因为已经内战已经精疲力尽，所以以色列这一次在以巴冲突的时候派了攻击了大马士革的国际机场跟阿波勒的国际机场炸了，有没有？每次炸还死了人，但是叙利亚没办法报复。对，因为叙利亚到现在为止精疲力尽，而且叙利亚的我们知道那戈兰高地，戈兰高地1800平方公里是本来就是叙利亚的，现在以色列占，他也没办法拿回来。对，所以叙利亚现在是捉襟见肘。那现在的话，所以那捉襟见肘很简单，柿子挑软的吃。所以美国或者是以色列就动叙利亚开刀，那他有没有敢不敢对伊朗？如果对伊朗开刀的话，那就是不敢对他的本土动，变成一个状况了，不是以巴冲突了，是变成以阿冲突，升高到以阿冲突，是跟阿拉伯国家，因为伊朗就是阿拉伯国家，伊朗会带到也门，伊朗会带到叙利亚，伊朗会带到黎巴嫩，伊朗会带到了我们讲到的巴勒斯坦的哈马斯组织，对，哇，带那么多。就出来了，不一样，就变成以阿冲突，不是以巴，太可怕了。就是说以巴冲突再变成以阿冲突，以阿冲突如果失控的话，就是以阿战争。所以这个程度啊，现在还限制在以巴冲突的状况之下。所以美国的航母去，其实也是去压制伊朗，是压制过去，但是中共也派了他的大驱，万吨大驱也过去了，是0520D。好，我们说啊，这个兵不厌诈啊，其实很多时候啊，光是讨论，比如说像刚刚我就问张安琪、张将军，是不是也要读这个《孙子兵法》？但是很特别的是，你知道吗？美国监狱居然禁止阅读《孙子兵法》哦。好，这是我今天看到的一个消息啊，中国的《孙子兵法》等书呢，出乎意料的，居然被美国的监狱系统列入。不允许阅读清单呢，将军。对，我们《孙子兵法》以前读考空军学院，还有我们的讲必读的吗？必读的必考，必考，还有考战争学院，也要考《孙子兵法》。从了兵者，国之大事，死生之地，存亡之道，不可不察，要开始背啊。夫未战而妙算胜者，得胜多也；妙算不胜者，得胜少也。多算胜，少算不胜，况于无算乎？每个都要背啊。最大最知己知彼，百战不殆。36计都是。这《孙子兵法》你看2000多年了，是孙子是2000多年春秋战国时代的。你看到现在为止，不是光我们了、啊，西方的，你要西方的兵圣是克劳塞维兹，但是克劳塞维兹是德国人，他是后来的，你看到没有？然后他是西方兵圣，但是我们在2000年前就有《孙子兵法》了。对。你看看这个精华能够2000年历久不衰，就是经典，因为你不是经典淘汰了啦。对，2000年早就被这个时代所淘汰了。你看，包含西方都在了，监狱也在用这个，监狱也在想这些，因为他这边有。我是有看到一些花边消息啊，就是说，据说有些美国，你知道有很多帮派老大肯定被抓进去关嘛。哎，据说他们很喜欢读《孙子兵法》。对，它里面是军事哲学。是。情报战呐、啊，间谍战呐、啊，攻心这个还然后将帅可夺其志，将帅可夺其心呐、啊。他这个都有，他这个你看他的不管是攻心为上哈、哦，攻城次之哈、哦，都有6000多字。那6000多字就这么精华。他讲，所以《孙子兵法》不是光是美国，西方国家也是非常重视的。所以其实哦，有时候我们都在。
都在看哦。其实如果有一些这个领导人哦，如果能好好读一下《孙子兵法》，搞不好呢，这个战争的局面不会搞到这么的僵。尤其是现在，我们看一下泽伦斯基，你知道吗？现在大家都在关注以巴，还有美国已经把你看哦，美国啊。在这个俄乌战争，他是没有美军过去的哦，也没有派什么航母过去的哦，他只有给你武器，给你钱哦。那之前呢，泽伦斯基都很不满嘛，常一天到晚就说你们给的不够，你们不够义气，不是要人权吗？你们要来救乌克兰。结果万万没想到，以巴冲突之后呢，哇，这个俄乌战场开始呢，就是说这个存在感变低了啊，美国的援助当然也就变少啦啊。现在呢，给了1.5亿美元的这个军援，哇，泽伦斯基已经是千感谢啊，万感谢。以前这个1.5亿，以前都是15亿、30亿这样子在给的，现在1.5亿，泽伦斯基就这样子感谢了，还包含了乌克兰的飞行员投入这个训练啊。美国的驻乌大使认为这是一个关键的拼图啦，好，但是呢，我们只能说现在的这个状态啊，已经不是乌克兰说了算了。现在美国说真的，美国如果这个援助不进去的话，这场战争很有可能会到尾声吗？美国的最重要的它支柱是我们讲到的三个，第一个武器装备资源，对，第二个美元美金，因为他们乌克兰他没有政府，也没有收入，打仗嘛，那他这个军工就要发钱啊，美金来发嘛，我向美国借嘛。第三个最重要的是情报，因为刚才孙子兵法讲到情报。对，那情报，美国已经10000多架次了。你看他在那个，在这个黑海哈，还有在这个罗马尼亚、保加利亚，还有波兰，还有波罗的海这五个方面，美国的 P8A、美国的 RQ4 全球之鹰、美国的 MQ9B 死神无人机，还有美国的 RC135，甚至包括美国的 U2 都过去了。对，他的10000多架次，这两，因为乌克兰已经1年8个多月了嘛。你看，这将近10000架次，每天都在那边找，把所有的俄军的动态，对，包含地面动态，包括空中动态，完全掌握，完全掌握给乌克兰。所以乌克兰就说：“哎呦，怎么又吹俄罗斯？”因为美国的情收，因为美国的情收在这方面做得很好。我刚刚讲过了，除了他的军援之外，还有他的美元、美金啊，因为他发薪水嘛。最重要的就是情报。大家很看的情报，你如果把那个图调出来哦，他在黑海哦，还有保加利亚、罗马尼亚、波兰，还有波罗的海哦，那整个密密麻麻的，如果一直重叠是这个样，所以美国在情报战是给乌克兰相当大的资源。因为我们讲的就是 F16 飞行员，对，我判断 F16 飞行员要出来了，然后会把那些老了一批波兰的 F16 旧的，德国 F16 旧的，还有北欧国家 F16 旧的给你之后。美国给你新的嘛？这样是不是很奸诈？就是他等于就是说，你们把旧的送到这个乌克兰去嘛，那你们再跟我买新的。对，那没有，他可能是以一换一啦。哦，以一换一，然后贴点钱嘛就可以。因为美国其实卖东西，我们知道，有时候你买列表机哦，便宜。墨水就贵了。他就是你往后飞弹就贵了啊，一架飞机哦，比如说一架飞机是20亿，你后面的整个补保油量通算进去是要乘以2.5倍。你看看后面有多少钱，所以美国的你都要到原厂，不是说我们车子你不要到原厂跑到其他去比较便宜，是没有飞机的都要原件，你没有原件的时候状况之下，第一个侵害他的智慧财产权，因为这飞机是我的，你用既然用其他的，对，第二个事情，那你这样子飞机如果发生任何事情意外事件全部你负责，对，因为你用的那个你不是我装的、啊、所以大家都不敢，是这个样子。好，那现在这个乌克兰将来他训练完毕之后，一个是在这个北欧帮他训练，另外在美国也有帮他训练，训练完毕了看他这个能不能发挥这个关键的，因为乌克兰原来的苏凯战机，乌克兰原来的米格机都已经没有了，对，那现在就是 F16 要进去，但是 F16 进去我发现飞行员不会那么多，飞行员不会多你飞机就不会那么多，是因为训练个飞行员没那么简单，对，你如果是仓促就给他上去，菜鸟被打掉，你如果要训练要累积飞行时间，那就要时间了，那你现在就没办法，你刚刚说到的是没办法，800小时、1000小时，对对，要这样子。为什么老鸟嘛，老鸟兵将是老的啦，你派个菜鸟过去，状况没搞清楚，现在战场觉知哦，好多、哦、地面的威胁，它的防空飞弹，这是远程防空飞弹，这个是刺针飞弹，什么？它有显现，雷达卧底系统马上汪汪汪叫，告诉你那怎么处置，还是自动处置，丢火焰弹，丢干扰丝，还是立刻回避？对，你都要去做啊，你万一没有做一个闪失。
那个飞弹马上上来，飞弹速度很快。所以美国是不是也只是放一个消息告诉乌克兰，哎，我们还是有持续在帮助你哦？但一方面其实也让周边的国家更加依赖美国的军武了。乌克兰可惜了，就是借钱打仗。对，借钱打仗不会赢的啦，你借钱打仗你怎么可以赢？是你整个国家都卖掉，因为什么？你借钱，你压这个压这个，你地都压掉了。乌克兰现在为止三分之一的地都压掉了。是，他这个抵押出去，因为你不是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呐、啊，我是给你钱抵押嘛。那抵押之后打完仗要算账啊，亲兄弟明算账，那怎么办？啊、这个乌克兰借钱打仗 啊，好，来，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间谍船事件又来了。只要中国大陆的船要停靠斯里兰卡，就会被印度贴上标签，说是间谍船。在去年的时候，2022，还记得望远五号吗？测量团要停靠斯里兰卡，哇，那时候事情闹得多大，还闹到美国出面啊。远望五号啊，因为呢，它可以科学考察，也有追踪太空跟卫星的功能，专门用在洲际弹道导弹的发射，所以当时。之后哇，印度就贴标签说你这就是间谍船。好，那今年呢，中国大陆派出了中国实验六综合科学考察船要来停靠，哇，又引发美国跟印度的关注了啊。据说呢，实验六号的这个考察船上有60人，那其实他们的任务是海洋地质跟海洋生态测试啦。好，真的有可能成为所谓的间谍船吗？主要可能是因为斯里兰卡这个位置啊，战略位置，美国跟印度啊。都特别的关注是吗？对，它科考嘛，它是科考用。我们讲到远望五号、六号、七号、八号，这些都是太空支援舰。那太空支援舰它追踪这些我们讲的卫星，跟那个太空船，太空船。你现在天宫的时候，它通过了这个中国大陆上空，但它离开了，离开的时候到南太平洋，是不是所罗门群岛那个地方有个也接收？对，你在阿根廷有个接收站接收。那你在印度洋呢？印度洋你在可伦坡，你在西南。你要在西南的时候，这个时候斯里兰卡做接收，你要去导控，万一有什么事情的时候，还可以控制，你知道吧？所以太空支援舰不是只是接收信号，万一卫星是有问题的时候，这个地方太空支援舰就对它做遥测哦，是要去遥测的，因为它不见得会通过你中国大陆的上空，对，它是绕着轨道是会跑的，是运动的，是在移动的状况之下，所以这些东西，那我讲到它会对斯里兰卡可能在太空这一方面呢，也帮斯里兰卡有局部卫星。建制它卫星的这方面局部的能力，接收的能力，所以呢，有时候啊，在中国大陆啊，在做一些你知道吗？科学考察啊，这些科学考察的时候、啊，也希望美国跟印度啊，不要这种被害妄想症，好不好？总是觉得好像间谍要来了，到处都是间谍。那就说一句嘛，如果你没有什么不可看的东西的话，你干嘛那么怕呢？而且这也不过是中国实验六号而已呢。啊，那何况呢？美国可是派军舰啊，时不时就来南海。那你不说你是间谍船吗？啊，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的话，欢迎大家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把频道订阅起来。今天也非常谢谢我们的张彦廷张将军来上我们的节目，欢迎将军常常来跟我们分享这些国际。讯息资讯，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2-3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